我哋伊斯摩提供超过1000款瓷砖，价钱比地铺平20-40%，帮你悭更多。这个单位用了现代风设计，后面电视背墙是女女揀的橙色，配合黑白色面的电视柜，感觉就更加凸显到层次感了。这个单位本身面积不大，所以设计师做了一个不规则的电视柜连储物柜，善用空间之余亦可以增加设计感。值得留意的是，电视背墙天花都做了一些收纳柜，这样就可以保留地面的活动空间啦。来到大门这边，同样用了卡式间条的设计，配合不同颜色的层架，感觉就更加贯彻到现代风的主题。客厅运用了橙色墙身，令到空间更加明亮有活力，配衬黑白间纹，可以增加整体视觉的效果。这个是一个2至3人的单位的，原本这里是没有间隔的，设计师考虑到户主有一个女女，所以在这里特别间了2间房去切合户主的需要，而间了房之后令到空间没那么光猛，设计师考虑到这一点，所以在房间和客厅的位置都做了很多渗灯的效果，去提亮整个家居的感觉。现在带大家看看主人房先。主人房这里用了浅绿色的地台床和一个到顶的大衣柜去增加收纳空间。主人房同样用了黑白间条，加上采光充足，运用浅色系的衣柜和地台可以令空间更加通透。刚刚提到这个单位最特别的地方是给小朋友共同参与设计的环节，而户主的女女非常喜欢粉红色，所以她间房就用了粉红色的油漆墙面，而两间房的趟门都分别用了这个字母凸面的设计。女女房间运用了玻璃趟门设计，除了够晒悭位实用之外，考虑到女女年纪仲细，运用玻璃趟门可以方便家长照顾仔女。采用字母设计的趟门真的提升了设计的温度啊。入到嚟房间呢一度真的觉得好有少女心啊。大门床架和墙身都用了粉红色，而因应户主女女的高度，设计师都特别订造了一些床架和书台去因应户主女女的成长。为了善用空间，设计师专门预留了摆放雪柜的空间，而雪柜后面亦都很细心地做了一个拉篮去摆放调味料和餐具。来到厨房的位置，设计师在厨柜的转角位置做了一个洗手盆，充分利用了转角的空间。整个厨房以浅色调为主，可以令空间望落去更加阔落。而洗手间呢度就用咗灰色嘅瓷砖同埋拼色嘅地砖，感觉望落去冇咁容易污糟之余，亦更加容易清洗打理。
而另外亦都有好多人咧选择喺洗手间呢一度做一个渗光设计嘅镜柜，感觉咧就好似为女户主自制咗一个私人嘅化妆间咁啦。洗手间做了一个黑色玻璃浴瓶，可以做到干湿分离之余，亦都贯彻翻客厅用了黑白格纹的主题。啱啱就带大家参观完由 EC House 成功配对的单位啦。如果觉得好靓的话，快啲喺下低留言话俾我哋听啊！仲有，如果你都想俾小朋友一起参与装修设计的环节，都可以喺下低留言话俾我哋听噶。记得 like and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咁我哋下次见啦，拜拜。首先等我们来看看客厅，一入到门口就可以见到一个亮白色的倒顶鞋柜，非常小巧而适中，旁边还有一张米色的换鞋灯。直入客厅，你会见到一个精致的黑胡桃木色电视柜，质感十足。莫兰迪灰色的二人梳化比较厚身，给人一种舒适的感觉。接下来我们来看看房间，房间的设计在靠近门口的位置，考虑到空间的流动性和开放感，设计师利用了浅木色的墙板间出，各位采用了圆弧的设计，特别是床尾和床边都设计了拱形门的入口，可以见到上面安装了挂帘杆，方便户主睡觉的时候可以闩埋窗帘，平时又可以打开增加空间感。地台采用了原木色，床头设计了白色的倒顶柜，柜面有拱形门的花纹，暖色的渗光灯带，营造出一种温暖且通透的感觉，真是一个精致的小天地啊。之后我们来到厨房看看，设计师使用了玻璃将门口的位置和厨房分隔，一边是嵌入式的洗衣柜，另一边就作储物柜使用。厨上柜和厨下柜都选用了简约的白色，增加了整个厨房的空间感。最后我们来看看厕所，厕所采用了偏向工业风的设计，墙身选用了灰色的混石纹瓷砖、黑色的毛巾架和砖石型的黑色金属浴瓶。仲安装了智能镜柜、灰色的洗手盆柜，营造出一种沉稳又大气的气氛。这个就是我为大家呈现的现代风格室内设计，小单位需要注意空间的利用、流动性和开放性，同时注重储物空间和个人化的风格。如果有任何问题和想法，记得在下面留言。多谢大家的收看，我们下次再见啦，拜拜。
到嚟屋内左手边呢个位置做咗一个中空柜，可以俾户主去摆放佢嘅小物品同埋饰品。而下低呢个位置咧，就系一个玄关嘅位置，去俾户主摆放佢自己嘅鞋嘅。而右手边浴室呢个位置咧，就做咗一个黑色边框玻璃嘅趟门设计。这个设计咧可以大大节省空间噶。客厅呢度同样运用咗大量嘅弧形设计，除咗可以更加有特色感之外，亦都可以修饰动线。这个单位最特别的地方一定是运用咗大量嘅变形家具啦。大家估唔估到饭台喺边度咧？冇錯啦，等我帶大家睇下啦。其實佢就係收埋咗喺地台呢一個位置，令到空間更加好使好用。約埋三五支嘅喺呢一度打麻雀咧，絕對唔成問題啊！嚟到浴室呢一度，呢度用咗深色嘅色系，而墙身就用咗一个灰色嘅大理石纹砖，更加容易清洗。而我身后面呢一个位置就做咗一个弧形设计嘅浴屏，令到空间更加有设计感。我哋今日好开心可以邀请到呢个单位嘅业主同我哋倾下偈。Hello Monica， 你好啊。Hello， 你好。想问下咧，点解你会拣开放式单位嘅？其實原本我不是那麼想揀開放式，因為太小了，但因為這個蝶翠苑只有一座而已，那變成大一點的單位被人揀光了，那於是乎就沒辦法了，就揀了這裡了。哦，明白。本身這個單位是多少個人住？我自己一個人住的。嗯，那所以其實自己一個人住一個開放式的單位都可以令到空間呢更加靈活運用那個空間。是啊，因為我自己本身很多，你知道女性的很多雜物啊、鞋啊、諸如此類的東西啦，那變了這麼小的單位的時候，那要想辦法去收納的時候，就唯有要做地台咯。那我跟設計師說回，其實我自己是喜歡日式的，於是乎我說回我那個心目中的設計是怎樣，那他就幫我整一個平面圖啦，再有一個 3D 圖，那變有完成曬之後，咁我覺得 OK， 咁就變咗而家現成咁呢一屋啦。我見到咧呢一度都好有日式嘅風格喺裡面啊。同埋咧，我想問一下，其實你係咪好中意乾淨嘅，所以專登揀呢個色系？其實係嘅，因為我可能即係自己有少少潔癖咯，見到地下一條頭髮，我都要用我吸塵機去吸吸咯，同埋日日都我喺屋企就通常都會抹碌啊。係運用淺色系咧，其實個好處咧就係你見到呢一度個格局其實都好開揚，亦令到自然光咧可以直接咧引入去室內咧，其實都可以令到成個空間更加光猛，望落去更加奇麗嘅。呢度咧就運用咗日式嘅風格啦，啱啱你亦都講咗你好中意淺色嘅色調。咁除咗呢一樣嘢之外咧，你喺裝修上面仲有咩特別嘅要求呢？其實我要求就係因為地方真係好細啦，咁變咗我個廚房就一定要開放式啦，要唔要道門啦？咁同埋洗手間咧，我亦都唔要門嘅，咁我就要要求設計師就幫我用啲趟門咯。在这个开放式单位里面，我们都看到很多不同的特色，想问一下 Monica， 你自己又最喜欢哪个部分呢？首先就一定是张台先的啦，张台因为真的很百变用，很多用途，还有就我喜欢这个玄关这个位置，因为我的家人和朋友来到都说他们这里整得很漂亮，还有个收纳空间真的很多，还有个衣柜里面，其实下面因为我做了地台，下面可以放一些很长的衣服塞晒落去个地台的位置就已經 OK 了。係，個收納空間真係好，真係好大，係。而且我見到呢一啲嘅木質咧，個質感都好。好特別啊！係啊，同埋佢都唔會話太硬咯。咁當然初初梗係唔係好適應，因為我過嚟抹碌啊、執嘢嘅時候咧，成日喺度跪啊跪，跪到個膝頭哥都痛曬，所以特登要買好多坐墊翻嚟，要墊住只腳仔。但係加埋坐墊之後，就真係好符合你個日式嘅空間。係啊，係啊，係啊。Monica， 我知道咧，除咗呢張台之外咧，牀都係運用咗變形傢俬喎，可唔可以 show 俾我睇下？當然可以啦。好，咁我哋。
哇，原來這個收納空間有這麼深的位置的、可以放到一個11吋的床褥之外，還有5個層架可以放到裝飾品。想問一下 Monica， 你滿不滿意今次這個 Easy House 的裝修配對服務呢？其實都很滿意的，很感謝 Easy House 的那些專員去介紹這個設計公司給我，跟我又不識的佢嗰個點樣去運作，同埋點樣去設計，慢慢去了解。咁同埋佢哋都，我有啲咩疑問嘅時候，我都會將好多問題咧擺上去群組嗰度，咁佢就會一一解答俾我知咯。咁同埋喺呢個裝修過程裏面，其實裝修咗3個月10日到啦，其實我都係上過嚟一次嘅啫。咁變咗就係話，我都要靠翻，我要喺個群組裏邊睇相啦，咁就會知道間屋嗰裏邊嘅進度。同埋我屋企人都成日話我，你要快啲，要多啲上去睇啊！我話得啦，得啦，知啦，知啦咁樣咯。咁於是乎到3個零月完成咗之後，其實係好滿意啦，見到間屋係又都係叫 dream house， 雖然細細地。多謝你揀咗 Easy House， 希望我哋今次呢個服務真係令你好滿意啦！如果大家都想有一個好滿意嘅裝修，記得上 Easy House 查詢配對服務啦！我哋下次見啦，拜拜。首先一入到門口做咗一個 C 字櫃，採用咗原木色同埋白色嘅組合做儲物同埋鞋櫃嘅用途。仲在顶部加了感应灯提供照明，还有很贴心地设置了换鞋凳，方便户主换鞋。接下来我们来看看客厅的设计，电视柜采用了原木色和木条子的组合，增加了设计感。背后的墙身选用了奶油绿色，这种色调给人一种自然和平静的感觉。客厅和房间之间用了一个灰色混石纹做间隔，设计师在客厅的位置偷了一个空间来做房间。原木色的床有两个梯级，做了地台的设计。床后方是原木色配白色的到顶衣柜，侧面就留出了空间可以放书。床旁边的柜可以用来做储物柜，柜延伸出书台，同样使用了灰色的混石纹，给户主休息阅读。接下来是厨房，主要以奶油原木封配白色的厨上柜和厨下柜， U 型设计，储物空间十足，搭配白色混石墙身，整体看起来舒适干净，并提升了空间感，呈现出一种和谐统一的感觉。穿过木条子墙身配原木色房门来到第二间房，同样主要以原木色设计，原木色的双人床，床尾有一片奶油绿色的区域，并安装了电视，非常特别的。整个房间散发出一种自然和温馨的氛围。床底下有柜桶，旁边还有床头柜，连接到顶衣柜。最后我们来看看浴室的设计，浴室门采用了近期流行的 PD 烫接门，节省了空间。地板选用了灰色的云石地砖，浴瓶是透明黑色，配搭黑色边框。洗手盆位置设置了一大片的镜柜，白色的云石台面配搭原木色的柜，整体黑色和奶油色的配搭营造出一种时尚感。以上就是这个装修单位的介绍，希望大家喜欢这个以舒适自然为主题的装修风格。如果想了解更多有关这个装修单位的资讯，请留言告诉我知啦。多谢大家收看，下次再见。这间屋以洁白色做主调，望下去干净又宽敞，在一些细节的位置加入了一些黑色做点缀，令到整个效果多了设计感和时代感。
门嘅隔篱设置咗一个中空柜，可以等户主一入门口就可以放低锁匙。环观整个单位，以白色做主调，配以黑色嘅点缀，增加翻个时尚感。大面积嘅留白亦都令到个空间更加舒展。玻璃柜门反射射灯，就好似有点点星光一样闪闪生辉，黑白分明，显得更有立体感。全屋的灯配上大自然的采光，好明亮，好通透啊！饭厅的狮子柜用了云石背板。咦，电视墙边有道隐藏门嘅，一起入去睇下。睡房延续翻客厅嘅白色主调，床边嘅狮子柜凸凸冚可以放置户主嘅电话或者啲少量嘅护肤品。垂直嘅柜体可以拉高楼底，充满住大自然嘅采光。书房喺白色之外加入咗好大面积嘅黑色。效果中性又时尚啊！黑白色是一种男女通用而且永不过时的颜色，是装修设计最多人选择的颜色来的。厨房沿用客厅的云石背板，加入了部分的渗灯，而它和客厅、睡房、书房不同的是，它加入了少少灰色的元素，配合渗光效果，感觉很干净。灰色是一种感觉沉稳又吸污糟的颜色，加在厨房里面真的相当明智。浴室的门加入暗纹，增加质感。洗手盆同样是用白色和黑色做主调，云石饰养的墙砖也都呼应翻全间屋的设计，在细节中尽显质感。淋浴区微微提高了一级，除了方便排水之外，也都低调地划分了个区域。到顶的镜柜可以说是用尽每一寸空间了，将户外的采光和家里的采光融为一体，这样的设计是不是令你觉得好舒适好洗眼呢？这个可以饱览大自然景观的家居是不是很漂亮呢？如果你都想装修你的屋的话，就记得联络 Easy House 啦。如果想看更多不同的装修设计案例，就记得 click 我们的频道里面。我们下次再见啦，拜拜。大家来到山里苑这个将两房隔成三房的单位，这个单位是用了北欧风格来装修的，可以凸显到一家人不同的品味。一入到门口就被这个木条指纹吸引了，它和外面看到的啡色木条纹是不同的，因为它这里是用了灰色的云石纹，看下去更加有质感的。这里呢还有个暗门设计的，一推开门就可以看到浴室都是用了黑白灰作为主调的。黑色的边框玻璃配合了云石的墙面，看下去都没那么容易污糟的。厨房的色调主要为黑白灰色，营造出一个对比的效果，而墙身也都用了云石，令到整个厨房呢增加了优雅的感觉。客厅方面呢都很有格调的，简约的木纹电视柜配上特色的水泥墙，完全呼应到男女户主的喜好。客厅都用了灰色的色调，令到整个客厅都渗透了一个简约的工业风味道。客厅的另一边就是小朋友房间的入口了。这一间是一个三个小朋友的睡房，除了大家看到的上下隔床之外，下面还有一个隐藏了的床，只要拉出来就可以睡到三个小朋友的了。主人房都非常实用的，设计师因应女户主的要求，想腾多些空间来摆衫，所以就整了这个地台床连到顶衣柜，而且还整了一张梳妆台。
設計師咧就用一個好巧妙設計，將一個連身鏡咧收納在衣櫃旁邊，咁方便我哋女仔打扮，而且仲好慳位添啊！而梳妝台方面咧都內有乾坤嘅喎，一般嘅梳妝台咧都係拉個櫃桶出嚟嘅，而呢個梳妝台咧就係揭起，而且入邊啊仲有塊大鏡添㗎，方便曬我哋女仔打扮。呢度咧就有雙面櫃嘅喎，外邊咧就係鞋櫃，入邊工人房咧就偷咗個位嚟做衣櫃。喺設計方面，設計師咧就將頂櫃同埋碌架床都用咗一個木紋嘅飾面，去呼應翻客廳嘅設計。喺衣櫃方面咧，就用咗一個淺金色嘅金屬條，增加翻工業風嘅味道。在工人房入面咧，亦都設計咗一個上下架床，上面咧就可以瞓覺，下面咧亦都有個細櫃仔可以俾工人攞嚟擺嘢，增加咗收納用途。邊個單位裝修咁靚？不如我哋訪問下業主 Kipman 啦。Hello， 你好 Kipman。Hello。咁你喺裝修方面有啲咩要求㗎？其實我最重要就是收納空間夠啦，咁同埋如果充足嘅陽光，希望可以小朋友玩的地方咧係更加光明嘅。咁喺設計方面有冇遇到啲咩困難啊？我想最困難就是揀顏色方面，因為用顏色咧，我起碼揀咗3×3嘢咁滯咯，啲時間嚟講。咁每一個顏色啦，可能你揀完之後未必係你自己心目中想要嘅配搭，咁所以都有唔同嘅改變咯，都有變過。咁你最滿意係邊一部分啊？最滿意就是整個屋企的完成品之後，每個顏色一環扣一環，咁啲顏色全部都是可以襯衫嘅，同埋同一個 frame 嘅感覺。你係點樣揾到衣絲抽㗎？其實我主要是上網咁揾咗唔同資料，最後尾就揀咗 Easy House 咯。咁你覺得 Easy House 幫唔幫到手啊？其實佢係幫到手，因為當初係俾咗3間唔同嘅公司我揀啦，而且每間公司嘅報價咧全部都好清晰，咁亦都令到我好安心，可以選擇到一個啱自己嘅公司。Easy House 會因應你的預算同埋你嘅設計風格，去配對翻3間適合你嘅裝修或者設計公司。我哋嘅配對專員會幫你分析報價。當你揀好咗公司之後，咁我哋嘅配對專員仲會陪你一齊見證簽約，確保你係明白合約嘅內容並且同意先至會簽約噶。咁喺工程期間，如果你有任何裝修上面嘅問題，都可以問我哋嘅配對專員。Easy House 讓你裝修設計安枕無憂。我想放上牆度啊，但系呢個咧點樣裝上去啊？咦，點解唔係香港插頭嘅？咁點樣用啊？咦，濕曬嘅，大鑊！哇，瓷盤啲玻璃膠發曬毛，點算好啊？